好，欢迎回到焦点对话。接下来我们把目光呢转向美国的政治。美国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罗姆尼上周末宣布呢挑选威斯康星州众议员瑞安为竞选搭档。那么分析人士认为呢，瑞安加盟罗姆尼将迫使2012年的大选焦点转移到如何解决美国的经济难题，尤其是预算问题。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先来看看瑞安的经历和政治理念。42岁的瑞安和罗姆尼的长子同岁，被认为是共和党智慧型精英的代表人物。瑞安16岁的时候父亲去世，他靠奖学金和打工上完大学，随后在国会担任参议员助手，并在28岁的时候当选国会众议员。他曾经宣称自己的经历体现了自立自强的美国精神。瑞安深受保守派经济学家的影响，坚信控制政府规模和预算的必要性。他在经济政策上的一系列主张使他成为共和党中的明星，并于2011年出任位高权重的众议院预算委员会主席。2011年，他提出著名的预算计划，要求大规模削减政府预算，终结现行的联邦医疗保险计划，改革社会安全基金制度。该计划因其大刀阔斧的改革建议引起震撼。瑞安个性直率，富有辩才。有人认为他的出台为罗姆尼的竞选注入了活力，但也有人指出他将导致罗姆尼阵营丧失老年人和少数族裔等选票。美国人是否能够接受瑞安为美国提出的蓝图？请继续收看《美国之音》焦点对话节目。好，我们知道刘平先生，您对美国政治有很深入的了解，您认为这个瑞安呢和传统的这个共和党或者保守派有什么区别？作为一个新的这个政治明星，好，我用一句话就可以说明。就是这个金瑞气，这本来也是右派的明星。金瑞气说这个人太右了，为什么呢？有人就认为他根本就是资本主义的复辟。举个例子来讲，他就觉得这个私有化是要最大程度私有化，包含这个社会安全制度，包含这个医药保险，那政府都应该退出。可是事实上，即使共和党也知道政府退出这些事情，很多事情就办不下去了。再怎么样的资本主义现在都已经修到一定要有社会主义的色彩，因为你必须要考虑到最大多数的最大利益，这不是那种这个偏狭的资本主义所能够涵盖的。所以他现在，刚才我看那个美国之音报道里面有人说是个解药还是毒药，真的会把这个事情啊变成这个非常对立的尖锐化。对，我想说一点我个人的跟他打交道的经历。2009年有一次活动中，我曾经跟他就聊过，当时他还是很年轻的议员，我觉得他就像个研究生一样。现在还是很年轻啊。对，但当时我的跟就他28岁当选了，不太出名嘛，所以我的整个对他态，我说话对他态度有点像我是教授，你是学生就那样。我们就聊起最喜欢的什么书，他跟我喜欢同一本书，就是安兰德的这个。中国译作阿特拉斯耸耸肩，其实我要译的话，我就译作富人罢工，等于是。这个中国大陆也很有名。另外，他喜欢的经济学家包括在中国非常流行的哈耶克，我们也聊了一下哈耶克。他哈耶克和米塞斯，后来是这个弗里德曼，对他影响非常大。我要提一句，弗里德曼对赵子阳影响非常大。那他最。所以你觉得最核心的小政府大社会，对，政府越小越好，社会越大越好。我觉得来看那个这个瑞安呢，他因为结合着大选，要问几个问题：第一，为什么要选他？是不是对选情有所帮助？第二个问题呢，就是说瑞安他的经济政策是不是得到了大部分这个选民的支持？第三个就是说就多少人？就是说如果这个罗姆尼和他当选以后。即使他现在有这样的主张，他未来能实行吗？我觉得这几个问题要问。我觉得呢，就是说我这两天看了那个Gallup 的这个民意调查，实际上对罗姆尼的这个选情啊，并没有太大的帮助。当然，他可能有更精细的计算，比如说他能看那些可以这个变动的叫 swing state，那些叫怎么翻摇摆州，就是那些摇摆州可能需要瑞安这种人。不，我跟你说，我自己个人对，我先说一点我个人的观察，就是星期六他宣布那个选择瑞安的时候，我在场，不是那天一次大会我在场，我是因为我是经常去报道看看这些事情嘛，我是据说共和党的基本群众当天一去，平时罗姆尼要是举行活动的话呢，这个2000人就很多了，罗姆尼要在场，那天是整个城市被占满了，人都进不去，
所以呢，可见共和党的基本群众是非常非常活跃的。另外还有一个观察是，共和党的年轻人，共和党的年轻人当时是大批支持那个保罗参议众议员，但是在我从来见不到他们的支持者去罗姆尼的运动活动。所以他把查党的人都那天我看到了，那天我看到了，还没讲。是，我是想说啊，这个罗姆尼和共和党选择保罗·瑞安出来作为竞选搭档，我认为是个绝佳的选择。这是回归主题，回归的焦点。前段时间他们把主题放在要那个罗姆尼去交代他究竟有没有交个人税。实际上，美国大选真正的问题是怎么解决美国现在的经济问题，怎么解决就业问题，怎么解决经济低迷、复苏迟缓的问题。瑞安出现了一个什么情况呢？就是理念对决、政策对决和政党对决。怎么说呢？因为奥巴马是左，而且相当的左，说甚至有人说奥巴马是社会主义。那么瑞安呢是右，而且相当的右，说他是这个，就像刚才刘平讲的，我不同意，我不同意。这种对决的话，两个基本盘，你听我讲完啊，两个基本盘。好，我还有两句话，就说为什么说对决呢？这次中间选民没表态的只有5%，2008年没表态的有25%，说这个基本盘的选民非常清楚，在支持医保改革还是不支持的问题上，非常的对立。所以说共和党和民主党都需要巩固他的基本盘，要他的基本选民来投票。他说这个是这个破空有点不破空有点把他这个这次的对决看成是瑞安和奥巴马的对决了。大家别忘了主角还是罗姆尼。像罗姆尼呢是共和党的温和派。对，选择瑞安我也考虑，为什么选择瑞安？这个陈伯空的第二个分析我是同意的，就是说现在中间派很少，可能要变化的选民也很少，因此就是加强自己的这个基本盘的这个调动，这个可能是最重要的一个策略。但是作为瑞安的政策，我基本上认为即使罗姆尼和瑞安当选，他的政策实现不了，因为这是这个，毕竟罗姆尼还是主角。但是这里头有一个很关键的事情，就是42岁的瑞安将美国年轻一代人的经济利益放在了一个很重要的地位。因为什么呢？现在美国政府就是17,000亿美元的债务，和那个以后到2025年左右，所有的政府收入都要去用去老人和那个穷人医疗补助。那么这一代人，就现在美国每个年轻人呢、都欠了一堆债，所以我去看他们的活动，有些小孩就举着说，我欠了多少债，3岁5岁的还说要我，但是我怎么欠那么多债？就是说到这个瑞安的这个，其实他肯定是有很多年轻人支持，但是我也想提到，就是新闻周刊最近有一篇文章就讲倒霉的一代，讲美国人的政治短视，很多人为了自己的一己私利，比如说我要维护我的医疗福利制度，我为了那几千块钱，我的社会福利制度，他用选票来说话，他的选票就要说。我不管国家未来的福利是什么，但是我要把我的私利保留着。所以美国它是选票民主就是这样的，所以大多数的利益。我这里我相信有一条，一方面民主是你说老人，哎呦，你老人福利砍多少，我不干了，是不是？但是老人是有孩子的，老人是有孩子、这个、有孙子的，这你要不要把你孙子的福利拿走？是不看那么远。不，现在我觉得那个报告我看了，那个报告它是这个是学者写的。学者写的是不是对？应该你们俩都是学者，应该质疑啊！我对学者他有他的，我们应该相信学者的一些做的一些工作。但是另外一个呢，你要是注意学者关于年轻一代，我想补充两句。他是什么呢？他是讲代际研究，他肯定要强调代际之间的区别，夸大了这种区别。对对对。但瑞安呢，他的经济政策我是完全同意的，但他的社会政策不同意。关于年轻人，我说两句，然后留点时间给刘平先生哈。这个年轻人，我想说啊，瑞安是70后，70年生的。瑞安现在42岁，瑞安只有学士学位，这对美国政治呢是又是一个打破。我想呢，这个70后走上了政治舞台，而且一个美国政治家往往有博士学位或者硕士学位，但是瑞安只有学士学位。这个不拘一个人救人才，不拘一格降人才，在美国这个时候能产生。说瑞安虽然不是主角，但是他是一个亮点，他为美国的未来政治又储备了一个新的新星或者人才。他就留点时间给我，本来就要讲这个。挑瑞安这个人的，在美国选民，尤其是年轻的选民中，有一个潜意识的作用。因为你知道，美国现在这个失业率还是8点几，可是呢，55岁以上的人，就是罗姆尼这一代的，他的失业率不高啊，他的失业率是这个具体的数字我忘记，但是这个18岁到29岁的失业率10%几，虽然跟欧洲相比是很低的，可是跟美国其他年龄层相比是很高的。这些人，他们本来在08年的时候投了奥巴马。结果呢，发现这个奥巴马没有给他们带来什么实际的希望。现在发现另外一个人的
观念上观点是跟奥巴马完全不一样，他是一个更年轻的人，所以在潜意识里面寄希望于这一个人。对，年轻是优势，年轻就是优势。我说个花絮，他跟罗姆尼的儿子长子是以同年生的。当天我在看那个他们竞选的时候，罗姆尼就把让儿子站在瑞安旁边，一看就说哪个是儿子，你有时候搞不清楚。现在年轻，他们两个的关系，你一看那个眼光看的罗姆尼看他，我照了很多照片。好，对不起，因为我们时间不多，我们的讨论必须在这儿结束了。那么接下来就是会是我们的弹幕西发栏目，请各位不要离开。